使用的电脑软件推荐第8集，这是一个全能的文件检索工具，它能直接搜索你所有文档里的详细内容。搜索结果可以按照文件类型和时间查看，再也不用担心只知道内容不知道文件名的东西放到哪里了。支持 Windows、macOS 和 Linux 系统。Windows 一般的配置选标准版，高配置选增强版。增强版支持图片扫描、文字搜索。第一次安装使用会有一个比较长时间的索引过程，其实就是扫描所有文件并建立目录。之后使用就比较顺滑了，全盘搜索可以做到瞬时反应。